很多故事都是真实与不真实的当中，你怎么样去诉摸他的内心的真的感情呢？我饰演的这个女生叫乔，她会不停的失忆，然后她在一次车祸里面，因为血快压到她的大脑，她就忘记了之前发生了什么事，她就不停的想要找寻她失踪的男朋友阿汤。然后呢这时候她就碰到了一个不会笑然后的 Cooser， 就是子弹大哥演的 Cooser， 然后在她的陪伴下就慢慢的有衍生了一段爱情。我要记住你，是你不让我找阿唐的。子弹大哥，是个很照顾的大哥，然后他其实也还蛮健谈的，就是也很喜欢跟我们聊一下，比如拍戏发生事情啊。那尤其是跟他拍，就是比如说像他有那种把我抱起来，或者是在地上滚的那几场车祸的戏，因为他真的就是练家子，所以。就会在怀里会很有安全感。他是演很酷的人，然后他把那个酷的人，可是酷的人他其实是内心又还是很温暖，其实他在旁边是一个很体贴、很照顾我演的那个角色的那个人。我觉得他把那份在旁边可以守护的那个情感诠释得很好。哭出来，很快就会没事。把你心里不开心的事情，全都发泄出来，就会舒服了。甄子丹大哥，你知道他，就是他给我印象一直都是很那个，就是打戏啊，功夫很强啊，宇宙最强这样，就是所以在印象当中觉得好像很能打嘛。然后我一看到他就觉得就是很风度翩翩，然后对女生啊照顾也很好。就知道你来了，你闹够没有？回来也不给我打个电话。我回来拿点东西，马上就走。又要去出差啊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我们分手。甄子丹，成人戏 Angelababy 柯震东他们四个，因为我拍这个电影的时候跟其他的电影不一样，因为他们是很忙，
的时间都抽空来拍。我们这个戏呢是其实是一个爱情片，然后那个故事是一个这个活生生的生活在这个城市里面，然后他们，我希望他们是我们的剧情安排是这样，然后我们的大概的对白是这样，然后我们希望他们，如果你是他的时候你会怎样。所以我们在拍摄的现场我们就有很多讨论，然后那些讨论呢就是，如果你是那个人你会怎么样，你会干啥呢，你会做，那我们就讨论完了之后就加了很多真实的他们自己的感受进去。所以现在拍出来真的是好像是他们不是在演戏，他只是在过那个人的生命，在过那个人的生活，我觉得是蛮有趣的。我比较深刻的感情是大学有一个男朋友，那时候因为毕业然后回了台湾，两个人就分开了。其实对对方的那种感情还是很强烈，可是就是两个人很相爱，可却没有办法在一起。我觉得其实这两句话只要是非常真心真诚的讲，其实都是很能打动人的。我其实一直以来都不是很轻易能够说我爱你，因为我觉得这三个字说了就是要负责的。那我爱你跟在一起哪个更难一点呢？我觉得在一起对现在的我来讲是更难一点的。对，因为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被工作所占据，当然因为我很喜欢我的工作，我很愿意花很多时间在我工作上，所以仿佛说我爱你好像更简单，因为是可以很，我觉得人本来就很可爱，本来就是很容易可以去爱上的，只是要真的能够花时间相处，能花时间陪伴，好像对现在的我来讲是难很多的。很久以前吧，不过那个最终没有成为我的男朋友，不过觉得还挺浪漫的。我当然希望两个都可以在一起吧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两个都能够感动我。可是对于我来说，可能现在我们很少会真的能够说出这样的话，好像大家都比较害羞，所以我觉得尽量就是能够对身边的人，就是不管怎么样都好，我觉得在一起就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每一个人的生活啊都是充满了传奇跟意外，所以我可以把所有的我知道的接触过的都多多少少的放到里面。爱情只是一个感觉，一个感受，是虚的，在一起是实实在在的，它包含了爱情、亲情、照顾各程度。希望在上映那天，因为是情人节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希望就是情侣们，你们在一起一定要去欣赏、支持《在一起》这部电影。一句我爱你不如在一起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啾啾妈。人生是非常短的，希望你可以赶快找到那个你想要珍惜的人，对他说我爱你，开开心心的在一起。如果他笑的话我也会笑。你这个大笨蛋，还真的让我走。你要输的话要一辈子爱上我。
我会永远记住这个味道的。笑一下了。重要的并不在于你哭还是笑，而是需要有一个人和你分享。还是一